还没等补窝呢，就来口了，就碰到口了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老板，啊，我想来这钓鱼。你钓噻，就是给咱们的菜品钓了。我洗你要嘛，洗你。老板还没起床，您这是怎么收钱的呀？就是草鱼啊、秀鱼啊、鳖鱼啊，都是14块钱了。啊，我一女孩，我才学钓鱼，我不会钓鱼，我就是想来玩一下，你给我便宜点呗。要得，便宜点。我2个小时50块钱。可以了。来，那您接着睡啊。这边的位置我觉得都差不多，就用原糖颗粒先试一下，不要用什么味型，可能这里面喂的都是一些浮水颗粒啊什么的。开干！哎，是老板吗？你们钓我钓的破船不？不会，我都不会钓鱼。一会儿让大哥看一看我50块钱能不能把本给钓回来。来了。老板刚走。应该是什么？哦，鲤鱼。这个，哎呦，10块钱1斤，现在30了。钓到了一个一个鲤鱼，一个鲤鱼。有多重啊？没多重，好像3、4斤吧。就是它拖着我钩跑了，撞到的。你钓这么大的鲤鱼啊！你太厉害了，那我就赔死。不会让您亏的。还没等补窝呢，就来口了，就碰到口了。哦，这是什么？我这个干脆钓这个个体的鱼，简直就是游刃有余了。2尾鱼回本了，这公蒸鲫怕是有3斤吧？2个小时赚紧时间，钓的太多的话，老板娘该不放我走了。哎呀，跑了！证明下面的鱼特别的多，现在聚的已经很多了。来了，宝贝儿，钓了3缸啊，3个鱼种，怎么感觉就这么大？哇，还可以，这个有5斤。哇，这个应该有5斤吧？老板现在心在滴血吧？这尾就给力啦，3尾应该已经10斤应该有了，这2.5的子线。对于这种5、6斤的来说，还是没什么问题。我这是一个转身，我不知道。哎呦，老板娘，我的杆子被鱼给拖跑了。没事哦。我的杆子被鱼给拖跑了。杆子跑了。那你就50块钱，等一下本来不回不了了。哎呦我的妈！那等一天就老了，你这钓鱼怎么办了？没钓着鱼啊又。我刚钓鱼就来拖了。翘嘴！现在刚刚那老板娘一直在鄙视我，现在整个鄙视的声音萦绕在我耳边。你这钓鱼怎么办了？没钓着鱼。我今天目的是要和老板娘通过一场鱼成为永远的朋友。这我们的目标鱼吗？哇，这还可以，草鱼。耶嘿！
这条有8斤吧？现在我们已经钓了1个半小时了，目前为止应该是已经钓了大概30斤左右吧。金鱼，哦，翘嘴，大翘嘴，青鱼，老板里面就放了4尾青鱼，可是让我给逮到了吗？你还说不会钓鱼？有鸡。你干这个活，你这是螃蟹哦吼！你看，你这青鱼了，烧这烧这个。哇，这么大的工程器啊！哇塞，这个真的吧？哦，有金鱼啊！带了几鱼？带了几鱼漂亮了？我还没有见过这么大的，可以不？可以呀，我还没有见过这么大的鲫鱼。这个鲫鱼是我估计得5斤，来10条就50斤啦。我差不多到点了吗？钓2个小时是50块钱呢。哦，你钓这么多鱼啊？我就一不小心，这么多鱼，那50块钱2个小时，那不行啊！哎，那你是说钓2个小时这50块钱，那这不都拿不起了？那不行了，你那50块钱2个小时，你2个鲫鱼差不多钓这么多，还有700块钱了这里头。你们不钓我钓到破产不？等一下，本来不回不了了。那咱俩不是说好了吗？那不行的，哎呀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哎呀，不知道你们这么能钓这么多。1年多不见，你想不想我？我不敢多想你，你说我是闷骚吗你？和王老师来蹭鱼钓，感觉就是不一样。看这环境，看，我们俩今天钓大鲫鱼，跳水都可以有。红魔加上红红风暴。这个是它其实这个那就是腥的少一点，香腥的。现在在开一个窝料是吧？糯米做窝的，这个糯米和柚仁嘛，加一点呢，搓了，加一点点水，钓之前搓几下就可以了。饵料到手，窝料到手。他带我来到的是宁波东钱湖的一个内湾钓，今天天气特别热，35度，大家防护的都比较好。喂，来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的目标鱼吗？我的目标鱼是鲫鱼赤舌。它来了，它来了。可以啊。有人说我钓鱼就属于烂钓，反正只要想钓的时候，反正就坐在这儿钓。然后还有好多哥哥说我不会钓鱼，我一直在学习。出来跟人蹭鱼钓不用学习。来了，这个大，来了个大块的。王老师说这个野生鲫鱼，这个个体是不错的。这么大个的，很舒爽啊！这里，哇，看看，这么大！我也来看一下。哇，这条鲫鱼大，这个是野生鲫鱼，这个
很漂亮的啊！你看它的尾巴呢，正宗的野生的这个是。好大，好大一尾。野生鲫鱼，你看它的尾巴很宽的。1.5配上0.6，1斤半大鲫鱼。这不止1斤半吗？笨鸟先飞，没有天赋就要刻苦一些。别人不钓的时候我钓，别人钓的时候我钓，钓到他想逃。啊！那完了。天热的，我摄像说他的鞋都融化了。天气热的时候，拿一块湿毛巾把这个饵料拎起，这样它的状态就不会变。来了，看，我说我找到方法了吗？啊，就是感觉，你知道。哇塞，可以啊。吃饭去了，吃饭去了。走了，太热了，我撤，不钓了，不钓了，不陪你玩了，不陪你了，玩不下去了。Go！ 只要在这个地方找对了方法，有上鱼，我就觉得我成功了。这老王中午给我准备的午餐，老王，你是大哥，跟我一起啊。这个是我们。这是买单的大哥，这个跟我一起。